你找死不成？也不睁开眼看看，今天是什么日子？谁敢冲撞本小姐的婚车？好了，大喜的日子，别见血。他的额头上怎么会有我女儿出生时的胎记？婉堂，你刚生完，身子虚，先歇着。孩子，我替你抱一会儿。二嫂，你是不是抱错了？我记得我女儿额上分明有块胎记。什么胎记？那是刚出生时沾上的红痕，你这是累糊涂了。瞧，这不早擦干净了。娘，你发什么愣呢？不过是个叫花子，给他几块大洋打发了就是。拿了钱赶紧滚，耽误了我的吉时，你赔得起吗？我不要钱，我现在就走，我现在就走。等一下，他不能走，既然撞上了，便是缘分，留下来一起吃顿饭吧。娘，你疯了吧？今天是我的婚礼，你让我带个叫花子进去，是嫌我还不够丢脸吗？天哪，这江夫人平日里最疼爱江大小姐了，今天怎么回事？就是啊，大喜的日子让个乞丐入席，这不是当众打新娘子的脸吗？今日这事儿，听我的，没得商量。好，好得很。你这样带他去，那就别上我的车。夫人，大小姐气冲冲的先走了，这吉时快到了，咱也快出发吧。走吧。我这一生性子温和，凡事待人留3分体面。若她当真是我亲生女儿，怎么会长成这样一副凉薄尖刻的性子？把那姑娘扶上后头的车，动作轻些。别怕，这里很安全。你叫什么名字？安然。安然，好名字。那你今年多大了？不知道。这孩子不只是流落在外，瞧着像是连脑子都受过伤。小翠，立刻备热水，带许姑娘去浴室洗净污泥。是，夫人。洗干净后，给她换上我这件旧旗袍。天哪，夫人，您快看，这许姑娘洗干净了，怎么瞧着……江于嫣，这些年越长越像赵锦莲。夫人，这许姑娘和您年轻时的照片，简直是一个模子里刻出来的。从前我从未往那方向想过，可今日这念头一旦生出来，便像一根刺，狠狠扎进了我的心里。我一定要查个水落石出。太太，安然，别怕，过来，坐到镜子前，让我替你梳梳头。抱歉，抱歉，是我手太重了，弄疼你了吧？疼不疼？不疼的，太太，一点都不疼。我是叶婉堂，立刻让老张上来见我。夫人，您找我。老张，你现在什么都别问，拿着这个，立刻替我去一趟租界圣玛利亚医院。夫人，这红色是……去找威廉医生，让他做血缘检验，拿我的血样和这手绢上的红痕做比对，我要最快的结果，务必在婚宴结束前完好无损的给我送回来。记着，这事儿不许让任何人知道。是，夫人，老奴拼了这条命，也一定在婚宴结束前把结果带回来。饿啦，走，跟我下楼吃点东西。夫人，您真要把许姑娘留在这儿，万一被二太太和大小姐瞧见，怕是又要闹起来。血缘检验结果没出来，在没有真凭实据之前，我不能把整场婚宴搅得天翻地覆。把她安顿在这儿，离主桌远，最不惹人注意。安然，你先在这里吃些东西，若是一会儿有人欺负你，就立刻叫服务生去主桌寻我，明白吗？谢谢太太，我会很乖的，绝不给您添麻烦。
哎呀，二夫人今天真是光彩照人，瞧这通身的气派，不知道的还以为您才是今天新娘子的亲生母亲呢。乔妹妹说的，雨嫣这孩子从小就贴我的心，跟我亲生女儿也没两样。哟，你不是一心惦记着那个小叫花子吗？还来我这里做什么？我的位置谁动的？我动的。怎么了？今日是我的婚礼，我想叫谁做主桌谁就做主桌。你既然爱同那个叫花子待在一起，就只配跟他待在下席。江雨嫣，你这场婚宴我花了10个亿，现在连主桌都做不得了。花了10个亿办婚礼，不给亲娘。婉堂，你何必同孩子计较？今日是雨嫣的大喜日子，座位不过是个虚礼，谁坐不是坐？你若真在意，我让给你便是。不许让！这位置本就该二婶坐。这些年，在我心里，二婶早就是我娘了。既然都说到这份上了，今日我索性当着所有贵宾的面把话说清楚。叶婉堂，我爹临终前亲口说过，等我结婚，江家洋行1半的份子都该转到我名下。可这些年你却一直扣着不给，怎么？你是打算一个人把江家的家业全吞了吗？不会吧？江夫人平时看着那么体面，背地里竟然这么狠。怪不得今日舍得砸下这么大排场，原来花的是小姐自己该得的那份家产啊！今日之前，我确实早已准备好，在她结婚后将丈夫留下的产业交到她手里。可如今，她到底是不是我的亲生骨肉，尚未可知。婉堂，不是我说你，雨嫣毕竟是你嫡亲的女儿，老江既然生前有过交代，这份家业迟早是她的，你又何必一直攥着不放？你敢不敢当着所有人的面承认，我爹当年的遗言就是让你在今天把洋行交给我？我丈夫确实说过，等我女儿结婚，江家洋行的1半份子我会交到她手上。可问题是，你真的是我的女儿吗？婉堂，你胡说什么？你若不想交出洋行的产业，直说便是，何必拿这种荒唐话来戳孩子的心？雨嫣好端端喊了你20多年娘，你如今说翻脸就翻脸，你还有没有良心啊？养了20多年，突然说不是亲生的，这做娘的也太狠心了。依我看啊，她就是舍不得那1半家业，真是知人知面不知心。叶婉堂，我说你今日在饭店门口，为何非要把那个脏东西带回来？原来你是在这里等着我呢！你接下来是不是还想当着大家的面说，那个浑身发臭的叫花子才是你的亲生女儿啊？夫人，威廉医生那边的血缘检验结果出来了，您的女儿是……夫人，检验结果出来了。今日诸位都在，正好替我做个见证。圣玛利亚医院的血缘检验，那可是洋人最先进的技术，绝出不了错。这江夫人是来真的呀！方才我让人送去租界医院，请威廉医生做了2份血缘检验，一份是我与江雨嫣的，另一份是我与许嫣然的。他们到底谁是我的女儿？拆开便知。叶婉堂，你疯了！你为了一个不知从哪儿冒出来的叫花子怀疑我，我可是你亲手养大的女儿。婉堂，你这是做什么？好端端的大喜日子，你非要闹成这样！雨嫣是你嫡亲的骨肉，你怎么能怀疑她？你这不是要伤透孩子的心吗？这信封不能拆，今日你若拆了，你们母女的情分可就真断了。二嫂，你急什么？我哪急了？我不过是替你着想。你说你好好的喜宴不过，非要在孩子一辈子的终身大事上折腾这些有的没的，你这是存心让全城人看我们江家的笑话。你就是舍不得那点家产，在这装神弄鬼。够了！若江雨嫣当真是我的女儿，今日当着满堂宾客，我叶婉堂自会向她侦查，当众赔罪。可若不是，当年之事，我定要查个水落石出。瞧二太人的思绪对象，这事儿怕是真有蹊跷。快看，岳夫人要拆信了。不能拆！怎么可能？许昂然额上的梅花胎记明明和我记忆里一模一样，这报告怎么会是这个结果？我就说嘛，哪有这样荒唐的事儿？亲生闺女还能认错？叶夫人也真是糊涂，为了个外头这丫头，竟在亲生女儿上闹成这样，大喜日子被亲娘当众怀疑羞辱。婉堂，你看看，你自己睁大眼睛好好看看，雨嫣就是你的亲骨肉，你今日这一闹，让孩子心里得多寒啊！娘，这20多年，我哪一日不是把你当亲娘孝顺？可你呢？
你为了一个路边捡回来的丫头，当着全城宾客的面怀疑我，今天可是我出嫁的日子啊！你让我往后怎么做人？夫人，您的手，这检验单怎么会是这个结果？是不是医院那边弄错了？不对，这里面一定有哪里不对。我的直觉从未这样强烈过。老张，这份检验单从医院出来到送到这里，除了你，可还有旁人碰过？没有，夫人，我是亲自去医院守着，一拿到报告就立刻赶回来的，全程绝对没有经过第二个人的手。夫人，您怎么了？小翠，难道真的是我多心了？娘，看在检验单的份上，今日的事我可以当着大家的面不跟你计较，但我有一个条件，把她赶出去，立刻赶出去！我再也不想看见这个贱丫头。对不起，对不起，我现在就走，绝不碍各位贵人的眼。等一等，娘，都到这一步了，铁证如山，你还要护着她，你是非要气死我才甘心吗？这当娘的也太偏心了，亲女儿结婚倒去心疼一个外人。雨嫣，今日是你出嫁的大喜日子，是娘一时糊涂，娘在这里向你赔个不是。为了补偿你，霞飞路那栋花园洋房，明日一早我就派人过到你的名下，作为你的额外嫁妆。那他呢？他不能走。安然这孩子，我瞧着可怜，便暂且留在家里做个下人，不会碍你的眼。你真是糊涂了，娘！事到如今，你还在护着这个小乞丐。雨嫣，我并无别的意思，不过是念着他无依无靠，你始终还是我唯一的女儿。好，我给你这个面子，但他若敢在我跟前耍什么花样，可别怪我不客气。夫人，您不仅把霞飞路的小洋楼过户了，怎么还要给大小姐送这么多金条和铺子？大婚那天，他把您的脸面都丢尽了。他得了实惠，才不会继续在家里闹。老陈，把这些东西连同洋楼的契纸，立刻给大小姐送过去。是，夫人，老奴这就办。算他夜晚堂识相，有了这些，我们在江南玩个1年半载都不成问题。我的好闺女，这本就是你该得的。走，咱们游湖度蜜月去，让那个老女人守着她的空屋子发霉吧。夫人，这江公馆啊，总算是清静了。不过那许姑娘倒是让奴婢有些意外。哦，怎么说？原想着她脑子受过香，行事怕是笨拙，谁知她虽反应慢些，却格外乖巧勤快。每日天还未亮，她便轻手轻巧的起身，照着您往日的口味，跟厨房里的婆子学着做早饭呢。太太早。夫人，这许姑娘真是有心，看着她，奴婢这心里都觉得热乎。是啊，这些年我从不曾在雨嫣身上体会过这样的滋味。大小姐自小就不黏您，得了个实心裙子，新学了洋舞，头一个想到的总是二婶儿，一门心思往二房凑，倒跟二太太更像亲母女。这茶煮的有些浓了。若她真是我的女儿，该有多好！可那份租界医院的检验书，像一道冷冰冰的坎，横在那里。这茶谁沏的？苦成这样，喂狗都嫌。我刚回来就这样恶心我。许安然，我屋里地砖脏了，跪着给我擦干净。还有，这件旗袍是法国料子，给我用手洗，若洗坏了，把你卖了都赔不起。住手！雨嫣，你别太过分了。娘，你到底向着谁？我才是你亲生的，他不过是个街上捡来的贱种。你对他这样好，小心哪天被他反咬一口。夫人，大小姐这脾气，您别往心里去。她大弟弟是出嫁了，心里落差大，还在跟您争宠呢。随他去吧，不必放在心上。小翠，我房里的东西，今日有人动过。呀，空了！夫人，老夫人留给您的那条蓝宝石项链不见了。那是我母亲生前留给我的最后一件遗物。这些年我一直珍而追让的收着，除了极正式的场合，我从不轻易取出来。奴婢这几日天天打扫，绝不敢碰这匣子啊！叫人把内院上下所有的丫头婆子，全都给我叫到大厅来。这几日谁进过我房里？夫人，奴婢不曾进去过啊。老奴这几天一直在后厨房，连内院都没踏进过一步。小翠，带人去搜，把整座公馆给我翻个底朝天，务必找出项链。
夫人，卧房、客房、花园，连下人房都仔细搜过了，依旧没找见半点影子。娘，这还用问吗？肯定是那个小叫花子干的。我早说过吧，留这种下贱胚子在身边，迟早要出事。不会是他，安然做不出这种事儿。你就这么信他？行啊，既然你不信，那就把证据拿出来看看。大小姐，这无凭无据的，您怎么能直接指认许姑娘？无凭无据，我既然敢说，自然是有证据。阿喜，把相机拿来。夫人，这相机是前些日子您新制定的德国货。阿喜这丫头素来机灵，平时确实常背着人摆弄暗盒和底片。昨晚阿喜在走廊学拍照，正巧拍下了一些有意思的东西，照片今晨才从照相馆洗出来。娘，你不如亲眼看看。天哪，这照片里的人真的是许姑娘！看见没有，就是她。她昨夜偷偷进了你的房，除了偷项链，还能做什么？安然，你看着我，你告诉我，昨夜你进我房里到底是去做什么？我没有拿，太太，我进去是想给您。想做什么？想进去偷东西对吧？还跟他废什么话？除了偷东西还能干什么？去把他住的下人房给我翻个底朝天，去搜他住的屋子。人赃并获，许安然，你现在还有什么好说的？夫人，您当心。太太，不是我，真的不是我拿的，我没有偷东西，您信信我，我真的没有。够了！如今人证物证俱在，你还要狡辩？娘，现在你总该看明白了吧？乞丐就是乞丐，见了值钱物件便挪不开眼。你对他再好又如何？他骨子里就是低微，手脚不干净。这种人留在府里，今日敢偷您的项链，明日便敢偷您的公馆私印，迟早要给咱们江家酿成大祸。夫人，您就是太心软了。这些日子您待她实在是太宽了，甚至有几分把她当成半个女儿去疼。奴婢瞧着，正是您这份偏爱，才纵得她起了不该有的心思。你走吧，以后别再让我看见你。哼，早该如此了。娘，依我看，像她这种手脚不干净的小丫头，可不能就这么便宜的放了，就该直接送去巡捕房，关上她10天半个月，看她长不长记性。够了！此事到此为止，我罚了，谁也不许再提。老张，下午把许安然送出江公馆吧，去账房支一笔路费给他，让人把他送回原先落脚的地方。是，夫人，老奴这就去办。夫人，这屋里突然没那孩子前后忙活的身影，不过是少了个使唤丫头，有什么空落的？夫人，这是那孩子临走前托我交给您的。太太，您夜里总睡不好，我做了个安神香囊，希望您以后能睡得安稳些。这味道太熟悉了。夫人，您这是怎么了？这枕头底下怎么也有一只香囊？小翠，你闻闻，这味道和许姑娘送来的一模一样。难怪您这几日睡得这么沉，原来不是您进来疲累，而是那孩子早就悄悄将安神香囊放在了您枕下。我问你，安然进来是不是常进我房里？是的，夫人。许姑娘这几日总在房里捣鼓香料，还私下里跟老奴打听，问夫人您是不是夜里经常失眠。她还说了什么？她说想给您做个安神的度件，可又怕您嫌她身份低微，多管闲事，便想着悄悄放着，不叫您知道。昨夜她偷偷进您屋里，想来也是去放这个香囊的。夫人，您当心！如果他昨夜进房只是为了悄悄放香囊，那阿喜拍的照片根本就不能证明他偷了项链，项链是被人栽赃的。老张，立刻叫老张来见我！夫人，您急召老奴，可是出了什么大事？去，把阿喜昨夜拍的所有底片全都给我拿来，再把照相馆的人一并叫来，我要重洗一遍，一张都不许漏。夫人，您难道是怀疑阿喜那照片？去办，立刻！是，夫人，老奴这就去。夫人，底片都送过来了，老朽这边开始重新冲洗。夫人，
这是昨夜的走廊，许姑娘确实推门进了您的房间。夫人，您看，许姑娘出来的时候两手空空的，什么也没拿，只是轻轻的把门给掩上了。这是大小姐！天哪，项链是大小姐拿的，她拿了项链再藏进许姑娘的房里，这分明是栽赃陷害。备车，夫人，我们去哪儿？立刻去把安然接回来。夫人，您先别急，我们很快就到了。老张，我这心里疼得发闷。他被我冤枉的时候，哭得浑身都在发抖。可哪怕这样，离开前还是给我留下了香囊。明明受了委屈，惦记的却还是我夜里睡不好。夫人，车进不去了，只能从这里走。你们找谁？我找许欣然，她在不在？来晚喽。什么意思？那丫头前儿个就被卖去南平码头那边的春喜班了，今儿个晚上就要开脸挂牌，你们这会儿赶过去，兴许还能见她最后一面。你说什么？卖了？你们竟敢把她卖进了堂子！卖了又如何？那丫头吃我们的住我们的，这么多年我们可没白养她，如今有人肯出大价钱要她，那是她的福气。再说了，进了春喜班，总比她天天在街上要饭强吧？你们这是逼良为娼，是犯法的！你一个外头来的太太，穿得人模狗样的，装什么菩萨心肠？老张，去春喜班，快！是夫人。死丫头，进了这门还装什么清白？今儿个你不挂牌也得挂！贱骨头，老娘花大价钱买你回来，是让你吃白饭的不成？今晚贵客可都等着呢，你敢坏老娘的生意，老娘生扒了你的皮！住手！太太，别怕，我来带你回家。哟，这位太太，你这是什么意思？人可是我花了大价钱从牙婆手里买来的，白纸黑字的器具都签了，哪能说带走便带走？它值多少？我10倍赎。10倍，好大的口气！哎呦，三爷，您今儿个怎么亲自下来了？这丫头今晚可是我定下要的人，不过若你这位太太肯留下来陪我，我便大发慈悲，放她走，如何？可不是嘛！这位太太瞧着，倒比那傻丫头还要彪仗几分呢。细皮嫩肉的，一看便是富贵窝里养出来的金丝雀。这要是留下来，要我说，三爷今晚可是捡着天大的宝贝了。你们敢？在这南营码头，老子说了算。你既自己送上门来，倒省了爷的功夫。来人，把这2个女的都给我押进去。谁敢碰我一下？我江家在申城是什么身份？你们最好想清楚。江家，老子管你什么江家李家的，到了这南营码头，天王老子来了也得讲我的规矩，给我拿下！不许碰她！你们不能动她！一个弱女子竟敢阻拦，滚开！安然，放开我！混账，放手！别碰太太！臭叫花子，给脸不要脸，找死！不要！安然，江府办事，所有人不许乱动。老张，快去医院，快送去医院，快啊！安然，不要死，求求你不要死！夫人，春喜班那边的人已经全部被巡捕房的人押走了。买卖人口、故意伤人、逼良为娼，这几条重罪加在一起，足够让那帮畜生把牢底坐穿。医生，孩子怎么样了？他有没有事儿？情况非常危险，病人失血过多，现在必须要立刻进行输血。但是他的血型十分罕见，是稀有的阴性血，我们医院血库里的存量根本不够。家属里若有相同血型的，立即来配血。不可能！什么不可能？他不是 A 型血吗？
之前的检验报告书上明明写着他是普通 A 型血的啊！我们圣玛利亚医院绝对不会验错，病人就是稀有阴性血。现在情况紧急，你们到底有没有同型血？再耽误下去，病人的命可就真保不住了。稀有阴性血，他是稀有阴性血。老张，你听见没有？我也是稀有阴性血。夫人，您是说这怎么会？那份报告单是假的，是赵景莲和江雨嫣联合起来伪造的。他们不仅骗了我，连你也被他们骗了。安然才是我的亲生女儿，我找了20多年的亲生女儿啊！郑太太，现在不是追究报告的时候，病人快撑不住了，到底有没有同型血？我是稀有阴性血，抽我的，立刻！太太，您一次性抽了那么多血，身子虚得厉害，得先去病房躺下歇息，不能硬撑啊。我没事，多谢。夫人，您这又是何苦？保重身体要紧啊！那份血缘检验书绝对有问题。既然安然的血型是稀有阴性血，而报告上却错写成普通 A 型血，那整份检验书便未必是真的。老张，那份检验书有假。你先前不是说从医院取报告再到婚宴，全程都在你手里，没有第二个人碰过吗？既然路上没出问题，那只能说明问题出在医院内部。有人在威廉医生那边动了手脚。去查，把婚宴那日替我做血缘检验的医生、护士，所有接触过样本和文书的人，通通给我查一遍，一个都不许漏。是，小的这就去办。掘地3尺也要把这个在背后捣鬼的鬼揪出来。慢着，另外，你重新取我和安然的样本，送到国外的医院做检测。这回样本和文书都要派人全程盯着，不许再出半分差错。是，老奴明白，这次定当万无一失。安然，是妈妈害了你。若不是我一时偏听偏信，将你赶出公馆，你又怎么会被卖进那种吃人的地方，受这般折磨？不管你是不是我的女儿，你一定要好起来，一定要活下去。我绝不会放过伤害你的那些人。安然，太太，对不起，安然，是太太错怪了你。项链的事是我没有查清楚，是我糊涂，险些害了你的一辈子。不怪太太，真的不是太太的错，是我自己太笨了，嘴也笨，当时没能跟您说清楚。这可真是因祸得福，天大的意外之喜啊！医生，怎么了？是不是这孩子身体还有什么不妥？太太，您看，患人从前起中应该受过严重的旧伤，有一块顽固的淤血压住了脑部的神经，所以他这些年的反应和神志都会比常人迟缓许多。对，他有些记不清以前的事儿，反应确实慢些。昨日送来时，那一棍子虽然看着凶险，但砸的位置却极巧，恰好撞在旧伤淤血的边缘，巨大的震动反倒让那块压迫神经多年的淤血散开了一部分。散开了。不错，只要后续好好调养，按时吃药，再配合康复训练，这孩子缺失的记忆不仅能找回来，连他的智力也许就能慢慢恢复，和常人无异。你是说他能恢复，他能好起来？是的，很有希望。太好了，安然，太好了！从今往后，我再不会让人欺负你半分，谁也不能再伤害你。安然，出院了就回自己家，以后你就住这间屋子，2楼朝南，采光最好，白日里暖和。太太，这太贵重了，我一个下人怎么能住这么好的屋子？许姑娘，您就安心住下吧。您现在是夫人的救命恩人，夫人为了您，不仅请了申城最好的杨大夫和康复先生，连您的1日3餐都是夫人亲自盯着厨房和营养师傅订的，说一定要把您亏空多年的身子给补回来。These are lost。叶夫人，许姑娘的悟性真是我平生仅见，无论是识字、外文还是礼仪，她都学得极快，几乎是一点就透。脑部淤血散开后，这聪慧劲儿当真了得。看着她伏案蹙眉的模样，怎么会这般像年轻时候的我？不，甚至比我更像她父亲老姜，那种藏在骨子里的聪明和沉稳，根本骗不了人。陈叔，这2处账目有些不对，虽然表面做平了，但流怼进出和铺面的货存对不上，不合常理。哎呀，这连我都没瞧出来。许姑娘，您真是神了，打理生意的天分简直和老爷当年一模一样啊！娘，你是不是疯了？
我听说你把那个手脚不干净的小叫华子又接回来了，他可是偷了你的心爱项链，人赃并获，你竟还敢把他接回来当祖宗养着！闭嘴！娘，你那页的相片底片，我已经让照相馆的师傅重新洗过了。蓝宝石项链究竟是谁拿走，又是怎么进的下人房，我心里清楚得很。你若想要，我现在就可以叫老张把那些洗出来的相片一张张摊在你面前，我们一件一件同你算。夫人，您交代的事情，老奴查到了，是一条要命的线索。快说！当日在圣玛利亚医院做检测时，有个当值的女护士曾在检验途中鬼鬼祟祟进过化验室，接触过样本。我顺着这女护士往下查，发现她名下的银行账户里前些时物多出了一笔来路不明的巨款。汇钱的人是谁？汇钱人的账户虽然隐蔽，但老奴查到那人和二太太赵锦莲有关系，是赵锦莲的人。果然是赵锦莲动的手。新检验书呢？国外的检测结果送到了没有？还没送到，夫人。因为事关重大，国外的检测是英国医生亲自监督做的。为了求最稳妥、最不容置疑的结果，医生连样本都加封，特意送去了香港的皇家医院复核。路途遥远，还要再等2日才能加急送回申城。好，我等。这2天我心里这根弦真是绷得越来越紧了。夫人放心，快了，只差最后一步，20年前后的所有真相便能大白于天下。安然，今日是江家老太爷的70大寿，你换上这件，随我一同去赴宴。太太，这寿宴这么隆重，我一个下人去，会不会不合规矩？许姑娘，如今跟以前可不一样了，您收拾妥当，可比那些名门千金还要有气派呢。听我的，不只是因为我偏疼你，更因为有些尘封多年的事和人，也该是时候摆到台面上来了。谢谢师啊。他怎么也来了？那不是江大小姐大婚那天撞到的乞丐吗？怎么今天打扮得这么体面？江夫人竟然把她带到老太爷的寿宴上来了，这下有热闹看了。大呼小叫，成何体统？体统？娘，今日是爷爷的70大寿，你竟把这个偷东西、来路不明的贱人带过来，你把他当成宝，是存心当着全身父名流的面叫我难堪，是不是？我才是你的亲生女儿，你却带着这个贱种来砸我的场子！于嫣，你闹够了没有？到底在闹什么？爷爷，我才是江家的亲孙女啊！可我娘如今走到哪儿都带着这个贱人，您听听外头的人是怎么笑话我的。她为了这个叫花子，连我这个亲生女儿都不要了。婉堂，你来说说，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爹，上次的事另有隐情，安然并非歹人。前阵子他为了救我，险些丢了性命。安然，去给老太爷贺寿。江爷爷，祝您福寿绵长，松柏长青。这是我亲手做的一点心意，请您笑纳。哼，亲手做的，怕不是又是什么不值钱的破烂吧？爷爷的寿宴，你送这等寒酸东西，也不嫌丢人。这真的是你雕的？是的，江爷爷，是我做的。谁教你的？没人教，我以前记性不好，小时候在旧巷子里无事可做，便喜欢拿废木头和断刀乱刻，久而久之也就学会了些。志远，这孩子怎么会长得跟志远年轻时一模一样？好啊，这礼我喜欢的很。这手艺真是难得，精妙绝伦啊！是啊，不知诸位馋出来没有？这雕工神韵，竟像极了大少爷当年的风格。怪不得老爷子这么高兴，这可不是寻常那些用大洋买来的物件能比的。好孩子，你这份心意我收下了，这扳指算我给你的见面礼。多谢老太爷。爷爷，那扳指你不是说以后要留给我的吗？你怎么能给他？安然头一回来，是我高兴，赏他一件见面礼。你这丫头怎么大惊小怪的？那也不行，爷爷，你答应过我的，这可是老物件，凭什么给一个外来的贱人？哎呦，这江大小姐也太小家子气了，长辈赏赐晚辈，她竟然在大庭广众之下抢夺，真是一点大家闺秀的体统都没有，太失礼了。够了！你看看你现在像个什么样子，都20多岁嫁了人的人了，在我的寿宴上大呼小叫，半点规矩教养都没有。你再看看安然，比你懂事稳重多少？既
然你这么会讨长辈欢心，那想必也很懂礼数吧？爷爷大寿，晚辈敬杯酒，总不过分吧？是呀，江小姐好歹也是江家名正言顺的大小姐，她亲自给你敬酒，这是多大的脸面呢？若连这杯酒都不喝，未免也太不给寿氏公面子了吧？我瞧着许姑娘不会是乡下泥腿子出身，不懂咱们深城上流社会的规矩吧？安然头上的伤才好没多久，医生千叮咛万叮嘱，绝不能沾酒，更不能劳累。江雨嫣分明是知道这一点，故意要逼她出丑。怎么不敢喝？江小姐，不是我不喝，是我先前的伤还没好全，医生说不能。医生说什么说？不过是一杯酒而已，难不成你这尊身体比我爷爷的七十寿宴还要金贵？你闹够了没有？江雨嫣，今日是你爷爷寿宴，不是你撒泼闹事的地方。你一而再再而三挑事，这就是你学来的教养。娘，你为了他当众这样训我，到底谁才是你亲生的？我是在教你做人。你叫了我20多年娘，可你学会了什么？除了搬弄是非、仗势欺人，你还有哪一样拿得出手？今日既当着满堂宾客，那你倒说说，我哪一句冤了你？坐回去！再敢胡闹，你便别叫我爷爷了。好孩子，你到我身边来，坐在这儿。也许连公公都察觉到了什么，这血浓于水的骨肉天性，终究是藏不住的。安然，我听说你近来一直跟在晚堂身边，帮着打理公馆，还看些铺面的账目。我不过是跟着太太学些皮毛。前几日夫人让我看了看洋货行送来的并购账册，我觉得对方开价偏高，便斗胆向太太提了一句。哦，你觉得高了多少？大概1成半。我翻了他们近3年的流水与货单，表面上生意红热，实则近年进账大多来自变卖旧货和一次性盘库，正经买卖并未真正起势。若依他们现在的价码吃进，往后风险太大。这姑娘眼睛毒啊，一眼就看穿了那洋货行的虚实。确实，连我们几个老家伙差点都被那明面上的账目给糊弄过去了。好啊，晚堂，这孩子可不得了，才跟了你多久，竟连账本里的门道都看出来了。爹，安然确实聪明，我正打算先把名家小些的文玩铺子交给他练练手，叫他多见见世面。好，年轻人就该多历练。江家若能多几个这样有脑子、懂生意的后辈，我这老骨头也能省心不少。我不同意！娘，你这是什么意思？你宁可把江家的铺子交给一个外人练手，那我呢？我才是你亲生女儿。那间文玩铺我不是没给过你，去年我便说过，叫你拿去管着，是你自己嫌他赚的少，死活不肯要。我不要是一回事，可这铺子也轮不到给一个来路不明的外人。我早就答应二婶了，那家铺子将来该交给他打理。二婶，江雨嫣，你这是什么意思？对，就是二婶。二婶也是江家的人，这些年为江家操成了多少细碎的事情，凭什么你们一个个都防着他、压着他，连账房的门槛都不许他迈进？娘，你到底安的什么心？住口！爷爷，你知道什么？你知不知道，当年你父亲是怎么死的？当年大少爷不是得疾病没的吗？怎么听着竟是被害死的？当年你二叔和赵锦莲勾结外头的人，在账上做手脚，亏空商行银钱，掏空了半边家底。是你父亲为了江家不垮，没日没夜的替他们填窟窿，四处借债，低头求人，才勉强保住了江家商号不倒。可他呢？他累死在回来的路上，就死在车里，连家门都没来得及进啊！那也是以前的事儿了。就算二叔二婶以前有错，你们也不能一辈子压着他们不放吧？从今日起，我要和叶晚堂断亲，以后我认二婶做我的亲娘。备车，去圣玛利亚医院，快！医生，我爹他怎么样了？病人是急性心急发作，来得太凶，险得很。今夜若是熬不过去，怕是家属们要提前有个心理准备。
公公这些年身子本就不行，全靠名贵药产吊着命，这一回几乎是被江雨嫣这个不孝女活活气进了鬼门关。夫人，大事不妙！老太爷在寿宴病危的消息，不知怎么的竟然走漏了出去。什么？现在江家洋行那边已经风声开始，各家都在私底下议论纷纷。几位本就心怀异动的东家和股东，已经开始蠢蠢欲动了。老太爷还没闭眼，他们就等不及了。赵锦莲那边有什么动静？二太太明天一早就带着大小姐直接去江家洋行的东家议事厅。藏了多年，终于露出来了。老张，明日一早我们也去洋行凑凑热闹。诸位，如今老太爷在医院病重垂危，咱们江家洋行上下万万不能一日无人主事，免得让外人钻了空子。二太太说的在理，商行一日不可无主啊。雨嫣是江家名正言顺的嫡孙女，大少爷唯一的骨肉，在这个节骨眼上，自然该由她出来坐镇，稳住大局。谁说江家如今无人主事？老太爷还没咽气呢。退一万步说，便是真有个什么万一，也轮不到一个昨日才在寿宴上嚷嚷着要与江家断亲的逆女来坐这个位置。叶晚堂，我便是跟你断了亲，我骨子里也还流着江家的血，我依然是江家的嫡孙女，这继承家业本就该是我的。确实太偏袒那个新来的丫头了。诸位不觉得奇怪吗？他叶晚堂为何突然那样偏袒那个叫许安然，甚至要把名下的文玩铺子都交给他去练手？因为那根本不是他叶晚堂在发善心，他是在偷偷养他自己生在外面的野种。你说什么？我说错了吗？若那叫花子不是你在外头生的野种，你凭什么对他那么好，又凭什么对我这个亲生女儿这样刻薄？你守寡这些年，谁知道你在外头有没有相好的？你分明是早就生了异心，想借着他把我们江家的家产全都拢到你自己的手里。江夫人，如今局势不稳，老太爷又在医院里，商行确实需要一个明确的继承人来稳定人心呐。是啊，雨嫣小姐毕竟是大少爷的骨肉，从名分上说，由她继承倒也说得过去。叶晚堂，我告诉你，我才是江家唯一正统的继承人。如今爷爷病重，你必须立刻把洋行的印章和账册全都给我交出来。夫人，刚刚接到洋人医院那边的消息，新的血缘检验报告已经送达申城，5分钟后就能送到洋行。好，既然今日诸位都在，那便把话一次说个清楚。叶晚堂，你总算知道怕了，现在乖乖把洋行的印记交出来，再当着在座诸位东家的面，规规矩矩的向我赔罪，或许还来得及。你们不是都想知道我为何会对许安然另眼相待吗？那我今日便叫诸位看个清清楚楚、明明白白。夫人，结果到了。经英国圣约翰医院血缘检验比对，许安然与我叶晚堂存在直系母女血缘关系。同时，经样本复核、文书比对及院方调查，血缘检验书存在人为调换与篡改痕迹。另，经重新检验，江雨嫣与我不存在生物学母女关系。什么？江大小姐竟然不是叶夫人的亲生骨肉？这怎么可能？那二太太和大小姐岂不是？不可能！假的！这报告一定是假的！叶晚堂，你为了不把洋行交给我，竟然伪造洋人的文书来害我！晚堂，你这是疯了！这种荒唐的事你也敢拿来胡说八道？你就不怕天打雷劈吗？你买通圣玛利亚医院的护士，故意调换安然和雨嫣的血液样本，篡改检验文书，真以为我叶晚堂是睁眼瞎，查不到你头上来吗？赵锦莲，当年你趁我虚弱，从我怀里抱走我的安然，将我的亲生骨肉扔进烂泥里，受尽搓磨，受尽折磨的时候，你可曾想过会有今日？不是这样的，我不是，我怎么可能是这个恶毒女人的女儿？我不是，我真正的女儿是许安然。不是这样的，娘，你骗我的是不是？你就是偏心那个小叫花子，所以你才故意弄出这些洋人的东西来逼我。我叫了你20多年娘，你凭什么这样对我？
从你婚宴那天起，我便给过你机会。你不是总在人前人后嚷嚷说二婶待你比我这个亲娘还要亲，想认她做娘吗？如今你如愿了。婉堂，爹，您怎么过来了？身子骨哪能受得住？我早就说过，二房这一支是江家的祸根，可我没想到你们竟然能毒到这种地步，连偷换孩子这等丧天天良、毫无人性的事儿，你们二房都做得出来。爹，我错了，我当年只是一时糊涂。可雨嫣她是无辜的呀，她什么都不知道。求您老人家看在她叫了您20多年爷爷的份上，饶她一回吧。爷爷，我真的不知道，我是二婶的女儿啊，我是您从小看着长大的雨嫣啊，您别不要我，我求求您了，爷爷。雨嫣，当年的真相你或许不知道，可你活了20多年，你知道什么叫善恶。这些日子，你仗着身份是怎么羞辱折磨安然的，甚至刚才你还同赵锦莲一起设计觊觎江家洋行的家业，所有人都看得清清楚楚，你并不无辜。叶婉堂，你不能这样对我，就算我不是你亲生的，我也叫了你20多年娘啊，你凭什么毁了我？毁掉你的不是我，是你自己。婉堂，把赵锦莲、江雨嫣还有当年所有参与换孩子的人通通交给巡捕房，一个都不许放过。夫人，事情都办妥了，您怎么站在这儿不进去？小翠，我一闭上眼就想到这些年我把她弄丢了。这也不是您的错，都是二太太他们太恶毒了。不是我的错，我错认了别人，叫我的亲生女儿在最脏最苦的地方挣扎求生。我先前竟还怀疑过她，伤害过她，亲手把她赶走。夫人，许姑娘心善，她不会怪您的。如今真相大白，您快进去吧。太太，您回来啦。安然，我的安然，太太，您这是怎么了？出什么事儿了吗？安然，有一件事儿我早该告诉你。安然，你听着，你不是外人。太太，我只是个下人。你是我的女儿，是我叶婉堂的亲生女儿。姑娘，夫人没有骗您。圣约翰医院的检验报告刚刚送回公馆，上面写的清清楚楚，您就是大少爷和夫人的亲骨肉。那个江雨嫣是假的，她是二太太的亲闺女。娘，是。安然，从今天起，你正式改回江姓，写入族谱，这是我们江家亏欠你的，念念不忘，终得平安。以后你就是我江家名正言顺的嫡长孙女。谢谢爷爷，安然记下了。夫人，大小姐吃尽了苦头，如今总算证明了，大少爷在天之灵也该欣慰了。是啊，我的安然终于是名正言顺的江家人了。诸位东家，这是文玩铺这半年的报表，不仅清了以前所有的烂账，还靠着古玩修复和新式洋货，成了今年商号里利润最高的一支。这真是1年里最亮眼的新买卖啊！大小姐当真有大少爷当年的风范。是啊，先前是我们老糊涂，竟质疑大小姐的能耐。诸位东家，当初说安然是外人，现在还有何话说？娘，您又头疼了，这是我亲自熬的安神药，温热的，您趁热喝了。你白日里忙商行的事儿，晚上还要照顾我，难为你了。能陪着娘，安然一点都不累。夫人，大小姐真是孝顺，每天不管多忙都雷打不电回来陪您用晚饭，这会儿还要守着您睡下，真是贴心。小翠，你瞧安然看账册时的模样，若他父亲还在，看到女儿如今这般争气孝顺，该有多高兴啊！志远，我带女儿来看你了。爹，我是安然，您放心，以后我一定会照顾好娘，也一定会替您守好江家的家业。安然，这是你雕的，你爹若瞧见，一定很高兴。夫人，自打大小姐接了总理，您这可真是彻底退下来了，您这2天都胖了不少呢。是啊，这人一闲下来，手脚没处放，
庞的心思倒比以前操成商号的时候更多了。哦，夫人现在不愁商号的买卖了，还能有什么庞的心思啊？还能是什么？自然是安然的终身大事了。她如今也是大姑娘了，天天只知道围着账本转。我这个做娘的，少不得要开始替她物色个好夫婿喽。哼。婉堂啊，不是我吹嘘，这位陈先生可是极难得的良配，在沪上大学教语学，说话温文和和。夫人，我查过了，陈先生家世清白，书香门第，是个真正懂礼数、知冷乱的读书人。人确实不错，可安然如今掌管伤害，性子要强，整日忙得脚不沾地。我只怕他未必瞧得上这样清淡性子的人。忙到这么晚，先把汤喝了，别坏了身子。夫人，大喜的日子，你应该高兴。我高兴，我这是高兴。我苦苦找了半辈子的女儿，终于平安长大，也终于有了自己的归宿。志远，你看见了吗？外婆，蝴蝶飞走啦！外婆，娘说你小时候也经常抓蝴蝶，是真的吗？自然是真的。外婆小时候啊，不仅会抓蝴蝶，还会爬树呢。哇，外婆真厉害！等我长大了，外婆也带我爬树好不好？娘，您就别惯着他了。外婆最疼我啦。娘，您说我爹在天上，他能看见现在这一幕吗？能的，他一定在天上看着格外要我们呢。